欢迎来到本期私人岛屿系列。之前分享了私人岛屿的全球分布与概况，不少澳洲华人朋友表示对澳洲的私人岛屿非常感兴趣。今天我们就来认识一座位于昆士兰海岸线非常值得投资的私人岛屿 Quoin Island。 以下分享四个推荐理由。一、地理位置优越，交通十分便利。 Quoin Island 位于昆士兰海岸线和大堡礁之间，离布里斯班及其周边的阳光海岸和黄金海岸都不远，距离格拉德斯通海岸仅有5公里。从格拉德斯通乘坐飞机到布里斯班机场仅需50分钟便可到达，交通十分便利。这里每天都有3班轮渡停靠在岛上，往返周边地区也很方便。二、自然景观得天独厚。该岛位于亚热带地区，全年气候适宜，占地约12英亩。这座长条形的私人岛屿拥有格拉德斯通港口区域最好的景观和海滩。无论是在岛上建造自用的别墅豪宅，亦或是开发充满异国情调的精品度假村，都可以将周边的美景尽览无余。除了独特的海滨景观之外，岛上还有一些珍稀的动植物，现在还可以看到一些小袋鼠，几年前这里还有考拉。除了椰子树和绿豆树之外，这里还有3棵非常漂亮的巨大且稀有的珊瑚树。岛上还设有该地区唯一的海龟康复中心，可以提供海龟相关的体验活动，包括海洋环境科普、团队建设以及与野生动物的互动体验，这些无疑在不同层面增加了该岛的价值及开发潜力。三、该岛已开发且基础设施完备。很多人在考虑购买私人岛屿时，比较在意岛屿的后期开发成本。除了上文提到的交通优势之外， Quoin Island 已经被现在的业主开发成度假村，且已翻新，淡水、电力和网络等相关基础设施完备。该度假村仅接受私人预订，专门为家庭度假、企业活动、婚礼以及特有的海龟相关的活动等提供场地，已经有一定的知名度。如果需要对岛屿进行进一步的改造和开发，这里也有汽车运输和泊船设施，可以保证建筑所需的材料在相对短的时间内从大陆运送到岛上，这在很大程度上降低了岛屿的开发成本。四、永久产权潜力巨大。在澳洲，大多数代售的私人岛屿都以租赁的形式向外国人开放，永久产权的岛屿相对较少。Quoin Island 是少数出现在市场上的永久产权私人岛屿，且位于风景迷人的昆士兰海岸线。一般不发达的澳洲岛屿，即没有建筑和通讯设施，售价通常在50万到300万美金之间。但是这样的岛屿在成功的规划和开发之后，价格会倍增，甚至可增加10倍，带给投资者丰厚的回报。在澳洲购买房地产的过程比较简单，不过对于外国投资者来说会有一些困难，主要体现在对外国人的房地产类型、土地用途等有很多限制和附加条件。不过这些问题都可以通过专业人士来协助新业主解决。你是否对这座投资潜力巨大的澳洲私人岛屿心动了呢？该岛目前售价为200万澳元，约1000万人民币。感兴趣的话，欢迎私信咨询哦。我们下期见。